19，星期六，是一个阴天而且风大的一个日子。那昨天呢，晚上是有点下雨啊，所以说呢，天气呢，阴晴不定。啊，昨天刷过油漆的地方呢，你可以发觉有刷油漆，它不一样的地方就是，它把水珠呢完全隔离，所以木屋油漆还是有其必要性。那今天呢，因为风大，有一点寒冷，所以就有点偷懒啊，可能呢早上去把木材呢，废弃的木材整理整理，搬运一下，再有时间呢就把底下的油漆呢，上半部呢稍微粉刷一下，然后下半部呢，留着给女主来刷。那因为女主今天早上要做萝卜糕，所以就没参与今天的工作。等一下我中午就要去吃萝卜糕。OK， 那我们现在还是照惯例，行刺农场去咯。草莓已经掀起的花已经一个一个开了，但天气实在太冷了，这些看起来几乎都是烘焙来授粉，并不是昆虫来授粉，所以感觉长得并没有我想象的好，所以这可能还要再好好的观察一下，最好是稍微出一点太阳，否则的话，这颗草莓是感觉上应该是授粉比较完整的，像后面这一个呢，其实它的授粉呢，感觉上就没有很好啊，那这当然都牵涉到一些自然的条件。好了，我们继续往下寻找我们的农场去咯。这个空间也整理出来了。那今天早上把它整理整理，该丢的丢一丢，这空间看起来就清爽多了啊。当然是还有很多废木需要可以再利用啊。先下雨也还没有新的点子，那就先放着，等下一次有机会的时候，再做一些应用吧。OK，我们今天呢就再继续往前走了。这是今天早上刷了上半部，下半部呢就没有刷。下半部呢留着给女主呢有空的时候再来刷。我先把上半部呢先刷一刷。有刷过跟没刷过差异的确是蛮明显的。那今天我把上半部都先刷一刷，尤其是后面这一座墙我整个都刷完，感觉还是很不错的，所以还是要还是要整理一下。这个是它的交界，很明显就有很大的不同，所以还是蛮高兴的，因为成果还是蛮不错的。